问：18069，弟子魂体被金光送到关帝殿后，跟随金龙护法飞到心灵净土世界。抵达净土后，观世音菩萨、南京菩萨、关帝菩萨、关平菩萨、周仓菩萨、济公活佛、佛陀及师父法身在净土中央的观音村正殿里等候。几个童子围绕在师父莲花座下，师父看着弟子笑呵呵的，双手轻轻一挥，白云中间出现一个通道，几个弟子在佛台前拜佛念经，思绪纷飞，烦恼不断。观平菩萨把几位弟子的意念记录在案，点开播放景象给弟子观看。在天上，诸佛菩萨接受对方的意念只需几秒钟。观世音菩萨告诉弟子，佛子们要断烦恼，天上才是我们真正的归宿。如果过于执着人间小事，烦恼不断，智慧就会不生，容易生口意造业而不自知。师父对弟子 A：你的难过委屈观世音菩萨都知道，护法神也知道，还有你师父我也知道。你是要做菩萨的人，干嘛整天斤斤计较这些人间小事？需要念诵口业108遍，丢不丢人啊？学佛人说这些话，你以为你师父我听不到？都被护法神拉进拔舌地狱惩戒好几回了，丢不丢人啊？整天去救你们这些太过于有出息的弟子。大势至菩萨，佛子需要好好忏悔，莲花才能够常住莲花池中。前世的因缘果报还不明白吗？人生梦一场，是要结善缘还是种恶缘？佛子，依你的智慧，你可明我点化。济公菩萨，这白话佛法学到哪去了？我看看，怒火冲天，忘到脑后了，可好笑了。人家不要你管吗？就不要去理嘞。这佛法多好用，哎呦，怎么不会用了？来，给你点明一条路，六度之忍辱，可明白？送你金扇子，扇一扇，凉一凉。济公菩萨送佛弟子金扇子的意思是，金扇子代表智慧能量，也就是佛法能解脱众生烦恼，烦恼一消，清净自在啊。观平菩萨对弟子逼，你不在人间好好念经还债的人，观世音菩萨如何救度？佛菩萨不动因果，现在业报来临，也是自己果报现前。你的婚姻若不是你刁蛮任性会如此？莫让你身边至亲之人佛子丈夫造下法门口业，届时亲人恶报再身再悔之晚矣。观帝菩萨，两位佛子恶口相交，实不像我佛门子弟，两位都需要念诵108遍礼佛大忏悔文忏悔口业。我已于一年前命官平把两位弟子魂体送进拔舌地狱惩戒。南京菩萨对弟子逼，正能量不足，多念诵大悲咒及心经。感情之事，自己好好念经，多求求观世音菩萨。他弟子 A 也非你所想如此恶劣，你苦难之时都是身边这些佛弟子亲人包容收留你，为了一点小事就和亲友闹翻，问问良心，苦难之时若非他们慈悲收留，你能熬过？你自己也是诸多借口，天上清楚得很，每个人都得到救度，为什么你会不灵？好好反省。观世音菩萨，可知你婚姻破碎，日日内心煎熬哭泣，我怎么会不知道？我在天上看得明白，弟子们就是看不破，感情债务好像绳索把你们困得喘不过气，我看了可真难过。你要日日阅读你师父的白话佛法，你女儿佛缘甚深，莫随意打骂，要让她接受佛法教育，好好抚养长大。师父，哎，人间轮回苦啊，什么时候你能够看破，什么时候你就能解脱？师父也不多说，自己悟吧。感恩师父，感恩观世音菩萨。弟子马来西亚190619。答：很多时候人很傻，你跪在那里磕头，菩萨都看得见，菩萨一两秒钟就可以知道你的意念，所以有时候跪着求菩萨我很苦，菩萨都知道。你们自己要好好努力。